成立50年的台大合唱团，从7月8号开始举办为期1周的庆祝活动，来自海内外的校友呢，都将回台共襄盛举。 这首《榜村哼》啊，是团员号称啊台大的地下校歌，在庆祝活动上，从第一届到第50届的团长会一起合唱这一首优美的台湾民谣，来庆祝台大合唱团成立50周年。还有这。